朋友们好，今天我们带来了好玩的奥特曼玩具。哇，这是灵动创想的皮加奥特曼面具。哇，这个是灵动创想的动感英雄豪华套装。哇，哪里什么？小朋友们看，我现在变成了迪迦奥特曼。哦，是的，小朋友们，戴上这个声光电一体的迪迦面具，就能变成奥特曼。这里是开关，打开面具的眼睛就会发出炫酷的金光。面具还有15种奥特曼音效等你解锁，它真的是太炫酷好玩了。现在我们玩动感英雄豪华套装，它们是由6个奥特曼组成，他们都有自己的武器和光线。现在我们把玩具拿出来，看，这就是奥特曼，他们的关节都可以动。旁边的是他们的武器和光线，他们还可以更换自己的攻击手势。哇，小泽现在把奥特曼们拿出来了，还给他们做出了帅气的攻击动作。现在让我们认识认识他们吧。小朋友们好，我是迪迦奥特曼复合形态。小朋友们好，我是戴拿奥特曼闪亮形态。小朋友们好，我是德凯奥特曼闪亮形态。小朋友们好，我是银河奥特曼。小朋友们好，我是特里加奥特曼复合形态。小朋友们好，我是泽塔奥特曼阿尔法装甲。小朋友们看，他们都可以摆成非常帅气的造型。是的，小朋友们，这就是动感英雄的可玩之处，因为他们各个关节都可以灵活转动，再配上攻击武器和动作，就和真的奥特曼一样逼真，玩起来特别过瘾。哇！现在我们把他们按在这个底座上。哇！小朋友们看，按上底座以后，他们的造型更稳定。没错，安装在底座上的动感英雄奥特曼可以做出更夸张更有活力的不同帅气造型，而且可以把玩具放在桌子、床头、窗台等各种场景上玩，真的是非常有趣。大家快来一起玩吧。小朋友们，今天就玩到这里，再见。奥特曼们一起攻击贝利亚，进攻。嗨，小朋友们好，今天我带来了动感英雄第二弹。哇，这是灵动创想的奥特曼盲盒玩具。哇，下期我还将带来更好玩的 Q 版英雄传哦。现在我们就打开玩，这是动感英雄系列的盲盒，看看我们能拆出什么吧。看，这个是贝利亚，这个是终极捷德，剩下的我又拆出了布莱泽奥特曼、赛鲁奥特曼、雷古洛斯奥特曼和终极捷德奥特曼。厉害，这些盲盒都是随机装的，我只拆出了2个一样的，已经非常走运了。第二弹和第一弹都一样，每个奥特曼都有自己的武器和攻击手势。现在我们把它们拿出来，现在我们把它们安装在底座上。大家好，我是贝利亚。大家好，我是赛罗。大家好，我是布莱泽奥特曼。大家好，我是雷古洛斯奥特曼。大家好，我们两个是捷德奥特曼终极形态。小朋友们，小泽把6个奥特曼盲盒都拆开了，他们都是关节可动、拥有武器的帅气奥特曼。我贝利亚要和奥特曼们对战了。别以为你们把我包围了，我就怕你们。今天就让你们知道我贝利亚终极战斗仪的厉害吧。奥特曼们一起攻击贝利亚，进攻。小朋友们快来一起玩吧。小朋友们今天就玩到这里，再见。嗨，小朋友们好，今天我带来了珍藏版 Q 版英雄传，它也是灵动创想的玩具，现在我们就拿出来。这里面装着6个奥特曼盲盒。哦，哇哦，看，小朋友们是不是非常炫酷？纳尼？是的，和我一样帅。什么？赶紧打开玩吧。哇，这个是德凯奥特曼，看 Q 版的奥特曼真的是非常可爱。是的，小朋友们，这个版本的奥特曼身体关节不但都可以动，而且更圆滑，更富有动漫人物特性，非常可爱好玩。哇，这个是迪迦。小朋友们， Q 版奥特曼的身体各个部位看起来都很圆，非常可爱。好可爱呀。这次我拆这个，哇，是赛罗，看 Q 版赛罗的头好大呀。小朋友们，虽然我们很可爱，但我们的战斗力还是那么厉害啊。这次我拆这个，这是帅气的戴拿奥特曼。啊，
小泽，你刚才是在模仿我的战斗动作吗？还有点像呢。我们继续拆。哇，这个是潇洒的泽塔。小朋友们，我是这个版本里最帅的奥特曼了。现在我们拆最后一个。哇，这个是特利迦。今天真的是非常的走运，我拆到的盲盒里面没有一个是一样的。小朋友们看 ，Q 版英雄传拥有百变形态，造型帅气逼真，身体大小适中，手感滑润，玩起来更得心应手。我的天哪！小朋友们，拥有了我们就拥有了光。是的，相信光的力量，你一定可以赢得胜利的。小朋友们，今天就玩到这里，再见。啊，攻击！奥特曼，我不喜欢，我要一只玩具。哇，这是什么？好像是鲨鱼施喜乐玩具，我喜欢。看，有一个很大的鲨鱼，它有一个很大的嘴巴和锋利的牙齿，它在追赶小喜乐。现在我们就打开玩。第一天，小喜乐倒霉了，鲨鱼要把这些小喜乐全部吃掉。看，这是成群结队的喜乐。看，这个是大嘴巴鲨鱼，它的嘴巴真的很大，可以上下咬合。它的两边是一座冰山，鲨鱼就躲在这个冰山的下面。看，我们现在把鲨鱼的嘴巴合起来，把冰山也合起来，这样鲨鱼就悬在了冰山的底下，它在下面潜伏着。这个平台的下面是有弧度的，所以它非常的不稳定。我们玩的时候就把这个固定喜乐拿下来，再把那些胖喜乐放上去。如果不平衡了，冰山就会被弹开，鲨鱼就会露出它的大嘴巴把喜乐吃掉。现在我们开始放喜乐。喜乐我们已经全部放好了，可是这个鲨鱼怎么没动静？看来需要我辅助一下。我用手把冰山给掰一下，看能不能掰开。哇，这个鲨鱼是不是睡着了？哇，它终于露出了它的大嘴巴，但是一个喜乐也没有吃掉。我们再玩一次。哎呀，鲨鱼还是没有吃掉一只小喜乐，不好玩。再见。哪里？这个多米诺雪糕棒该怎么拼？今天我就拍一个视频教程教教大家。我拼的还不是很熟练，但按照我这样慢慢拼，肯定可以拼好。最难的就是开端，一定要认真看啊！现在让爸爸拼给你们看吧，他拼的比较规整，可以看得更详细。首先就是几根棒子的拼插，开头拼好了，后面就非常简单了。开头就是这样，后面只需要不停地重复拼插就可以了，非常简单。需要注意的是，雪糕棒上有的会有木刺，小心别被扎到。还有就是在每一个节点的地方，我们最好用东西压着，防止它弹起来。再认真看一下开头是如何拼的，这里一定要看明白，多练几次就可以熟练操作了。我再用这个雪糕棒拼一个100分，祝大家考试都能考100分。哇哦！我们首先拼一个数字一，之后再拼两个数字零就可以了。每次拼好的节点位置用东西压住。小朋友们看，我已经拼完一个10了，再拼一个零就变成100了。我们继续拼剩下的零。小朋友们，100分我已经拼好了，攻击！看，就是这样玩的，相信你们都能学会。再见。